谷歌翻译新增了5种语言的翻译，它们分别是吉尼亚路旺达语、奥利亚语、达泰语、杜克曼语还有维吾尔语。此次新增的5种语言使谷歌翻译所支持的语言数量达到了108种。这些语言目前的使用者大约为7500万人。这是谷歌自2016年以来首次新增翻译语言。翻译还支持吉尼亚路旺达语、坦达语和维吾尔语的心灵键盘输入。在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年度会议在日内瓦开始之前，美国人权网站组织了一次签名运动，呼吁联合国和各国政府向中国施加压力和抵制，以停止中国针对维吾尔人的迫害政策和关闭集中营。该活动已在该网站上启动，并设定了100万个签名的目标，到周四下午已达到75万个签名，预计这一数字将超过100万。该运动以呼吁中国结束对维吾尔人的压迫为题，包括以下内容：致联合国人权理事会，我们的议会和立法机关以及在中国开展业务的公司，残酷拘留和洗脑至少100万无辜人民是危害人类罪。我们要求您做出回应，我们呼吁您谴责这种残暴行为，并进行有针对性的制裁和撤资，以迫使中国政权尊重基本人权和国际法。我们不允许对整个人民进行持续的监视、洗脑、大规模监禁、有组织的强奸和酷刑以及文化迫害。历史会记住维吾尔人和您的回应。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米歇尔·巴切莱特2月27日出席正在日内瓦举行的人权理事会第43次会议，概述全球人权状况。他呼吁中国为他防华计划进行准备，以致先前小组提供不受限制的访问，其中应当包括对维吾尔族境况的调查。活动人士强调，巴切莱特对中国的访问必须是不受中国操控的独立考察，而且必须是可信的及不受限制的。在印度国内，去年12月通过的公民身份修正案引发严重担忧。2月23日以来，大规模的族裔袭击事件已导致34人死亡。巴切莱特呼吁所有政治领导人阻止暴力。巴切莱特表示，在中东地区，叙利亚政府军及其盟友针对西北部伊德里卜的军事行动，已造成了近9年来最大规模的平民流离失所。他还谴责以色列在巴勒斯坦的非犹太人定居计划。沙特暂时禁止前往圣城麦加和麦地那朝拜的穆斯林朝圣者入境。该国正努力减缓这种致命新型冠状病毒的传播。沙特外交部周四表示，沙特政府暂时禁止未进行小朝见及前往牵制清真寺而进入沙特。小朝见是一种伊斯兰朝圣，可以在1年中任意时间进行。同时，伊朗周5距离政策指定委员会发表公告称，根据伊朗卫生部的相关规定，多个省份的省会城市将暂时取消周5集体礼拜活动，其中包括首都德黑兰。伊朗国营通讯社透露，伊朗副总统艾伯德卡经检测呈现2019年冠状病毒阳性反应。据伊朗卫生部通报，境内冠状病毒疾病病例已达到245起，死亡病患增加到26名。另一方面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开始在欧洲引发不安。根据土耳其哈塔伊地方政府公布的最新消息，当地时间27日，在伊德里卜叙利亚政府军空袭中身亡的土耳其士兵人数上升为33人。土耳其总统府当晚紧急召开安全会议，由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主持，讨论当前伊德里卜局势，